随着上一部视频的出现，所以衍生出这部视频。上一部视频的重点很简单，主要是为了想说所有人都具备关心的能力，而心时常清净，每个人亦本来清净，只因妄心升起，随妄心转，所以一直流转在意念上的生死。世间诸事无非都是由全球所有人的意念升起，贪嗔痴都是有违法的动力。每个人都有无量业力缠身，众人的业力互相交织，任何只要有影响力的言语都能成为主流思想。至于例子，观众们可以在自身业力范围内自行寻找，不单单是社会上的思想，包括家庭中、行为中，大家都会依着自己的身份而做出不同的影响力。女儿会影响爸爸，会影响妈妈，会影响其他兄弟姊妹。儿子会影响爸爸，会影响妈妈，会影响其他兄弟姊妹。丈夫会影响妻子，会影响自己的儿女。妻子会影响丈夫，会影响自己的儿女。无论是提供对方安全感，还是想要向对方索取任何物质或非物质的事物，都是一种影响力。与朋友、同事之间的关系，与社会上所发生的事，都会影响自己，而自己的出现，自己所表现的任何举动，也在影响朋友、同事或者这个社会的形象。如果各位观众在关心这个层面上，认为前面那些话是正确的，那就无法真正的关心。若自己能被他人或外境轻易影响，只有一个原因，就是自己升起了妄心，而不是外境的错。这一层关系听起来很复杂，对于社会，我所知道的，大家都有一个共识，就是人与人之间会互相影响，每个人都是这么认为，所以你挑衅我，我就要生气，你说我没有能力，我就要不开心。大家习惯于外境无论出现任何事物，只要出现了，就一定可以影响自己。例如你给我一个雪糕，我就会开心，你送我一栋房子，我就会开心的睡不着。在这四个常见或不常见的例子中，大家都会把引起自己情绪的关键因素归咎于外境，也就是归咎于那个挑衅我、说我、送我雪糕、送我房子的人。因为对方，所以我才会有开心或不开心的感觉。我相信大家对这一点也会有一些认同。那如果我每隔一个小时就送你一个雪糕呢？从早上八点送到晚上十点，全部放在你房间的桌子上，等你吃，而且风雨不改，天天送。那么你一定会从开心变成不开心，因为你吃完一次之后，你对雪糕的需求已经淡化，你不再需要雪糕。也许你还能吃三四个雪糕，但是你对热爱雪糕这个坚固执着无法延续下去。除非你有足够的缘，令你对雪糕的热爱能够撑到每天吃十几个，但是你没有这么大的缘。吃一次雪糕，满足了你热爱雪糕的那个缘后，没有其他更大的缘，令你再一次心随境转。这些缘可能是自己未来要开雪糕店，所以要先品尝不同雪糕的味道，来分辨当中有可能运用到的食材。因为你不需要雪糕，但是我还是送给你，所以你很不开心。一大堆雪糕放在你房间的桌子上，堆积如山。而这个不开心也是我所造成的。我相信大家都同意这个答案。不过对于关心而言，这不是一个正确答案。在人与人的交流中，我们都以为是对方在影响自己。我们看到了这位帅哥，下一秒可能下意识地觉得他一定可以认识很多女孩，所以会羡慕他有那么好的身材。然而这只是一张照片，或许你还会认为是照片影响了你对肌肉男的印象，但是这当然是不对的。如果会这么想的人，就是对认识女孩这件事上着相了，是因为我们自己的内心对女孩有贪爱，所以这件事，这个外境才能影响自己。我们透过肌肉男的照片，意识心瞬间升起，认为他可以认识很多女孩，而我也想认识很多女孩，但是自己认识不到，于是自己会羡慕他。关心所关的就是你那一念心一起，你所住的相到底是什么。而你之所以会着相，是因为你有这个执念，而外境只不过是触发你这个执念的缘而已。而你执念一起，也就是业力现前的表现，于是我就能观察到你的业力。如果是认为自己没有能力的人，也就是俗称的自卑，但是别人说中你的这一点，说你没有能力，而你不愿这一点被人发现，不想暴露在众人的视线之下，所以不开心或者嗔恨心升起，想要痛扁对方或者反骂回去，以便掩盖自卑心，这都是着相的表现，表示他内心的确有一个想法，是认为自己没有能力。面对这样的人，想要帮助他，
只需要说出他的优点即可，他的怒火就能瞬间平息。反正所谓的优缺点也只不过是一种分别心，在真正清净心的面前，并没有什么事情是好或者不好，也没有所谓的优点和缺点，除非自己有所取有所得，符合自己想要的就是所谓的优点，不符合自己想要的就是缺点。然而这种直取向也是虚无缥缈的。别人说你没有能力，若你很清楚自己的能力，知道对方并不了解你，那你就不会对对方的说法起任何反应。反过来，你有了反应，就代表这就是你的内心令你想要揍人的，并不是说这句话的人，而是来自你的分别心。因为你也被分别心所转，以为自己没有能力，不知道一切法本无所有。换言之，这是你的业力，没有能力，它的对面就是有能力。着相于没有能力，就是着相于有能力，着相于有能力，就是围绕在有所得之心之上。有能力者，一般能够得到更多财富或者财产，因为他们所掌握的能力，在这个社会环境中，恰好能够赚取大额财富。然而财富是意识的产物，而意识心如空中华，所以仅仅是因为一句话的着相，其实背后的因缘就千丝万缕。我关心所关到的，就是每个人一直都活在自己的业力当中，从来都没有离开过自己的业力，与其他人没有丝毫关系。其他人的存在对你而言，只不过是一种缘，令你业力显现的缘，而你对于其他人而言也是一种缘。当别人在说你或者骂你的时候，若能牵动你的情绪，那就是自己的问题，是自己在对方所说的话语中早就着相了，是对方揪出了你的执念，揪出了你的妄心，因此对方是你的老师。对于关心的人而言，一切众生都是自己的老师，对方随便说一句话令你着相，而关心者若能常观己心，就能知道自己已然着相。一着相，就要观察自己妄心背后的缘。依旧是那句话，只要你知道你动什么念，就是关心。但如果你不知道你所动的念，就是无明。只要把自己所着的相背后一切因缘都观察透彻知，就能放下，放下就解脱，清净心随即现前，这个业力就消了。以后别人再跟你说同样的话，就无法牵动你的内心半毫，而且当别人遇到同样的问题时，你就能帮助对方脱离烦恼，这就是所谓的自度度他。不过大多数人并不会在着相的当下反观己心，而是随业流转，随着贪嗔痴的业力而流转，自己的嗔恨心起来了，直接破口大骂，不把对方骂哭是不罢休。说了这么多，其实也只是想说一句话，其实每个人从头到尾都是活在自己的业力当中。我们还有另一个自己吗？还有另一个国土吗？世尊在楞严经说得很清楚，我们的自性不可能在其他地方还会有一个，这就是我们的自性，我们自性所显现的国土，眼前就是我们一直生活的国土，是自己业力所显现的国土，与自己缘分最大的父母，最能牵动自己的情绪，无论是任何一种情绪，他们会养育你，会对你有要求，会想要你回馈他们，或者各种要求，或者对你没有任何要求，只希望你健康长大等等诸如此类的关系，都有一种业力的牵绊，背后的因缘都是千丝万缕。我们再放大一点来看，我们从小到大的体验生活，其实是由自己的业力所组成，父亲有父亲的业力，母亲有母亲的业力，自己有自己的业力，朋友有朋友的业力，自己的另一半亦有他自身的业力，社会中的每一个人皆有其业力，地球上有多少个人，就有多少个世界，每个世界都是独立的，且不会干扰到其他人，每个人也一直在自己的世界中造出六道的境界，去轮回，在自己的世界中生死不断，这都是妄心所致，认为物质是自己，就例如认为身体是自己，然而它只不过是业力所显现的其中一面。众生在流转生死，菩萨们会怎么做令众生脱离苦海呢？要真正行菩萨道，并不是要强行令他们学习佛法，或者强行让他们去保持内心清净。有一位大菩萨，凡众生想要什么，他都能如其所愿去满足，众生想要成就什么，他都会帮众生去成就。这好像与我们所认识的佛法不一样，学佛法是为了令我们脱离苦海，但是我们有种种妄心，为什么这位菩萨还会顺着我们的妄心满足我们所愿呢？这位大菩萨就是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